下雪了，看看。哎呦，真美啊！这是2025年的第一场雪呀、在俺们东北啊，只有下雪了，你才感觉到冬天真的要来了。南方的小土豆们，俺们没看过雪的，今天好好看看啊！这一下雪，俺爸就来活人了，把这雪都下了，机场贴我的大鹅呀！啥东西？我去找俺爸去啊！妈，下雪了，贴我的大鹅！贴我的大鹅，真的？爸爸就贴我的大鹅。咋那么大鹅？大鹅不留下蛋呢？那煮2个蛋带得了。哎呀妈，一鹅蛋和大鹅的也差老长了。那爸不刚我给炸点萝卜丝丸的。妈，你这炸萝卜丝丸子和这下雪天它也不应景啊。不用劲，你拿烧把牙烧烧才应景。哎呀，可惜了这雪下的了。哎呀，今儿咱不带大鹅了，今儿俺妈炸的萝卜丝丸子，咱看看俺妈是怎么炸萝卜丝丸的啊。妈，这萝卜不下脚，第二是搁这不能炕了。小的有，尽量拿割腕割溜带。啊，爸爸，你看没看他擦的萝卜用那个锉刀劲擦的干净？你还是生活小妙招儿，真是。上次俺妈用的擦丝板，那时候用反了。因为反着用啊，它这个位置有个小凹槽，拿着它得劲儿。因为这刀片太快了，反着擦就不容易擦到手。这个是新款啊，这个有窝的，这样就不容易擦到手了啊。它这个位置也好设计的，还可以有把的地方。你看你那拿最后1米不就行，这好了啊，擦手。是哈。我说俺小姑买的好还是我买的好？你买的好哎。那别看切的是片儿啊，这一抖了就是丝儿，小丝儿切的真均匀的。这是俺爸之前给俺妈做的擦丝板，那都给拿去了，叫俺妈给擦出湿了。你看擦完这底下的东西，它不好清理。再擦点葫芦贝，再擦点红片肉，别开了，萝卜丝炒一下。搁这盐里头炸些萝卜丝成心。把这院打也不好啊，烧起来没烧完。萝卜丝炸好了，炸好的萝卜丝搁凉水透一透，这萝卜丝水沾出去。俺妈给这萝卜丝配那个色儿啊，像端午节戴那个五彩绳似的。咱这叫卤馅儿。对对。这萝卜丝来2刀，这萝卜丝不能切碎，来2刀就行。葱、香菜，调料3件套，精盐、味素、大料。再搁点灰油，好了，再来点豆油，再打几个小劲儿。哎呦，这一个大壳里俩小鸡儿啊！妈，这怎么袋袋里边是俩黄的啊？再倒点白面，再来点丢淀粉。这个丢淀粉怎么事？搁点丢丝，是这什么玩意搁点地头淀粉，炸成那萝卜丝丸子，酥脆。哦，搁喽。好了，菜这面就行，浇面了。你扯一下它。啊，那就剩团这样式哈。起锅烧油，焦黄的笨炸大豆油。哎呀，试试油温看怎么样？行了，行了。萝卜丝丸下锅了啊。那别看咱家支棱八巧的啊，就这样是逮的好逮的，稀疏。那看啊，就是这样是长腿的最好逮啊。爸，你先尝一个，这炸好了。好了，熟了。好了，熟。稀疏哈，好不好逮？行。妈，你这干这活我也挺累的，我有点跟刮夹这玩意儿有点看我。满满这一大盆萝卜丝丸子啊，绝了！那和就这个集市上买的一模一样了，看。
2025年的第一场大雪啊，今儿咱逮上罗威斯丸子了。哎呦我，走，走，看看妈炸的萝卜丝丸子，细数细数。俺们即时买就这样的，带个小须，就是这个小须老脆了。今年的第一场大雪啊，大鹅咱没带上的，今儿带上萝卜丝丸子了。哎呀，一股大鹅味。之前有谁问要炸萝卜丝丸，咱就这么弄啊。